小红帽。从前有个小姑娘叫小红帽。一天，妈妈叫她去给奶奶送食物。小红帽，一匹狼。这里是花，有好几朵花。路上，小红帽遇到了狼。狼骗小红帽去采花，自己把它奶奶吃了。吃完了奶奶，狼又假扮成奶奶，躺在床上，又把厚道的小红帽吃了。这个不是奶奶，是那匹狼。狼躺在床上呼呼大睡，鼾声引来了猎人。猎人剪开了狼的肚皮。这个猎人，他手上拿了一把剪刀，打算把他的肚皮剪开来。小红帽和奶奶跳出来，猎人一枪打死了害人的狼。他手上这里是一把枪，他被这匹狼被猎人打死了。